大家早安！今天我们现在在 Las Masinas， 星期天早上，我们要去那个很有名的波塞利亚那个花的市集。在这边早上真的是空无一人，大家果然星期天早上起得很晚。然后这边的地板啊，会是这种棋盘式，就是很像那个 chess 的那个棋盘的格式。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正前方的这个喷泉，开始在喷水了。刚刚被那个喷水池给吓到。这个喷泉呢，也是这边蛮有名的地标。那它旁边的每一座铜像呢，代表的就是水晶、地火、木土、天海这些行星。我们现在背后呢，就是尼斯的老城区的一部分，它其实蛮小的，然后大家也不会迷路吧，因为它就从 Mesena Plus Mesena 这样过来就直走就到了，所以还蛮近的。然后前面就是传说中的市集。我们现在呢在市集，然后这就是传说中的收卡鹰嘴豆饼，我们刚好抢到了最后一块。现在在尼斯的海滩吃完了早餐。的 half day trip， 刚刚早上去了市集，所以现在出发的有点晚。不过 Cairns 好像没有就是 Monaco 那么多好玩的，所以 half day 应该够吧。就是坎城的车站，虽然它的发音就是以中文讲起来好像有点不好听。今天开始我们坎城的半日游，我们要先去吃海鲜。
这间餐厅可以当地标拍照，生蚝超好吃，我们点了大概一人吃了9个，对，而且是因为我们刚刚还在 market 吃的东西，对，超好吃的。我们现在在吃gelato，然后我点的是 pear sorbet 跟佛手柑口味的，然后都很好吃。pear 还可以吃到梨子的那个纤维，然后佛手柑真的很香。早上7点半开始开到大概1点左右，我们吃饱饭再来太晚来了，他已经关门在收东西了。不过里面有卖像是西班牙的一斤猪肉啊，然后还有这边当然一定有的橄榄啊，然后水果啊，跟一些还有看到有阿拉伯的，就是中东那边一些点心。如果大家喜欢逛马蟹的话，还蛮推荐的。我们现在呢，在坎城的老城区，要去它那里有一个 Notre Dame， 听说 view 不错。现在呢要去 Notre Dame， 它旁边据说有一个就是 Musée d'Exposition du Monde， 应该算是现代美术馆的东西，据说那边的 view 比较好看。What can I do? You're so loving and gentle to the core. What can I do when you fill me with happiness and much more? What can I do? You're so stunning, I just can't look away. What can I do? I should know by now, you make my day. Never more will dreams expire. 我现在呢在 Notre Dame， 然后后面这就是刚刚可以从餐厅看到的 Cannes 的标志。大家来的话可以到这边来拍照，拍一个到此一游照。我们现在呢在 Notre Dame 这边应该算是坎城这边比较高的景点，可以拍到海岸。这边有坎城的那个标志，然后后面这边是 Notre Dame， 然后在下面有一个类似像是现代美术馆的地方。据说它的塔楼比较大，可以看到全景，但是我们没有上去，毕竟要买票。这边大概是比较适合拍港口的地方。我们现在要去彩虹塔。我们现在呢，在著名的 The Walk of Fame 这边，大家要注意，它真的很容易 miss 掉。它刚好在 Tourist Office 还有 Casino 的正中央，这是一个景点，虽然没什么特色，但就是很多名人的手印跟签名在地上。Without you, I will never be the same again. It's you running through my
我们现在呢就在坎城影展颁奖的红毯上面，那大家可以看到，其实它真的不是到非常的美丽，不过呢，就是一个到此一有必要拍照的景点。它就是我们刚刚的 Walk of Fame 沿路这样一直走过来，然后弯进来就可以看到红毯。在坎城的海边，那它就是沿着就是那条大道走下来，然后这边 Hotel Colleton 也是一个景点吗？但总体来讲呢，个人觉得坎城的海滩不是很好看。又多，比较推荐尼斯的海边，它的 port 也不是很好看，所以要去的话去 Monaco 就好了。补充一下呢，如果各位就是想要来朝圣红毯的话，也是可以来的，但它那个红毯就是我们刚刚看到那样，你还不能踩在上面。如果时间不够的话，我还蛮建议把坎城看掉的。我们现在从海边走出来了，看这种空无一人的街道，这是多可怕的温差！看它街边有出现这种 Instagram 的东西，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一个 marketing 概念，大家可以就是 steal 这个 idea 看看。What can I do? There's no way I could ever walk away. What can I do? I should know by now. You make my day. Nevermore will dreams expire. Keep it burning, baby. God is fire. 我们现在呢在Can La Boca， 就是我们坐错车了，坐到反方向，结果发现这个景点海岸可以看到岩石拍打，浪花拍打岩石的声音。On my head, and don't dare to let go, 'cause each day for you, my love will grow. When you're not here, my heart is screaming out your name. Feels like a heart attack and you can fix the pain. Without you, I will never be the same again. It's you running through my veins. 现在呢，就在吃尼斯最厉害的海鲜拼盘。那我们点的是这家店咖啡的 Touron 最便宜的39欧海鲜拼盘。